因为我洗衣机的方法，我是以除霉菌为重。那我们知道除霉菌大概能够有效的叫做漂白水，我可能就没有买市面上那种就是专门用那个洗衣机的，那我就把它去到满水，然后把漂白水泡1个晚上。然后之后呢，其实那个水我觉得还蛮好，就可以你漏出来之后还可以洗后阳台。漂白水的比例对有没有？其实我们大概就1比1000。我们那只要一点点漂白水就够了。对。但是很看你的那个 liter 数，像我的是70几 liter 的，所以你用的就是1比1000的做法就可以了。